皇上, 太皇太后不会想, 赐奴婢一杯御酒吧? 没事, 别害怕, 朕陪你一起去。 皇上驾到。皇上吉祥。 平身吧。谢皇上。你先在外面候着，朕进去跟太皇太后先说说。皇上，奴婢这颗脑袋能不能保住，可就靠皇上你了。放心吧。这太皇太后肯定不是个好说话的，万一皇上的面子她也不卖，那我是不是该赶紧脚底抹油溜啊？